天亮后，卷毛他们再次进入先知古城。当发现石壁上刻的星星时，才知道原来这就是受过强化训练的精英卫士，他们时刻用生命在守护着钻石矿。这时，突然山摇地动，艾美看到火山要爆发，于是马上离开同伴去寻找卷毛。随着一阵剧烈震动后，莎莉他们误打误撞来到了此处。没错，这里就是当年的矿藏所在之处。莎莉环顾着四周的山洞，感觉到不妙。大眼这时看到了遍地散落的极品钻石，激动的大眼亲吻着偌大的极品钻，并慌忙依次捡起。而这时山洞内有了动静，收获满满的大眼想独自离开，却被眼前的白毛星拦住了去路。贪婪的大眼就这样领了盒饭。莎莉他们在疯狂射击后，才发现更多的白毛星从洞里钻出来。于是卷毛立刻拉起莎莉，赶快撤退，无意中跑进了钻石矿内。这就是意志精促，到处布满了巨型钻石。这时莎莉在洞内发现了男友尸体，绝望的莎莉被卷毛拉住。这时火山爆发开始了加速，他们身上的子弹也马上用完，面临队友们一个个被残杀，吉利也无能为力。关键时候还是靠莎莉亲自出马。只见莎莉重新跑回男友身边，迅速拿起高科技装备，从男友手中捡起钻石。同时卷毛这边经过枪林弹雨后，也已经弹尽粮绝。突然卷毛被白毛星双手揪起来，狠狠摔在地上，一群白毛星瞬间围了上来，龇牙咧嘴准备把卷毛分尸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Ugly gorillas, ugly, go away. 会说话的艾美一时把白毛星搞得懵逼了。艾美抱起卷毛保护着他。这时莎莉的钻石装备也已调好，一切都还不错，他们均无大碍。但突然勇猛的岩浆灌溉进来，这群白毛星也纷纷落入江海之中。三人顺利脱离星口跑了出来。慌乱中，卷毛一个跨越，差点掉进裂开的地沟中。艾美这种不抛弃不放弃的精神挽救了卷毛。刚以为这下安全了，危险却又接踵而至。只见卷毛和艾美翻滚下来。在这命悬一线之时，莎莉用钻石激光器击倒一棵大树，巧妙地成为了一座桥梁。他们成功逃了出去。这时的先知古城也成为了一堆废墟。莎莉这时联系公司老板，说男友已经被杀。老板顿时火冒三丈，问到底有没有拿到钻石。这时的莎莉才恍然大悟，如果你是为了钻石，而不是为了寻找自己男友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说罢，莎莉用钻石激光器瞄准了老板的卫星。卷毛这边准备带艾美回去，但是艾美却告诉他自己已经找到了伴侣。这时的卷毛懂了艾美的意思，虽然舍不得，但这毕竟是艾美的家园。故事到此结束了。对了，莎莉这里还有一颗极品钻石。当他们乘热气球升起时，莎莉拿出了钻石让卷毛帮忙丢掉。本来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绝不能据为己有。地球上的丰富资源处处可见，但它们都是仅属于这个地球的。好了，故事到此结束了。我是点点，感谢你的欣赏。